主料：白菜600克，五花肉300克，豆腐250克。辅料：油、盐、面粉2碗，酵母2勺，豆渣、黑芝麻、玉米面、粉条、酱油。准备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这还是上次套餐做豆浆生的豆渣。豆渣中加面粉、黑芝麻、酵母，用温水和面和成柔软适中的面团，放温暖处发酵，把放好的面用力揉匀，滚成圆柱，再切成适中的生坯，放在锅里，再醒发20分钟左右，大火开锅20分钟，再焖5分钟。 OK， 玉米面加水勾兑好，倒入已开的锅里，煮熟关火，切好食材备用。把油烧热，放姜，再放大片五花肉煸出油分，倒入酱油，放白菜煸炒，倒入一大碗水，水开放豆腐，再放入泡好的粉条，出锅前放盐。 OK， 烹饪技巧：一芝麻没有可以不放，二粉条要提前泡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